掌声有请新娘入场。奇怪的很喽，灵活线为什么电压一会高一会低？电压一会正常一会不正常？这是因为我在测量的时候，我的屁股碰到了这个铁架子。只要是我一碰到铁架，电笔测的电压就不正常。一碰到铁架子，零线就带100多伏的电，而火线本来是220伏。就突然变成了100多伏，原因竟然是这个铁架子上带100多伏的电，带100伏的电，所以我的屁股一靠近这个铁架子，再测量零线，就有100伏的电压。它这个显示的电压是铁架子的电压，不是零线的电压。铁架子通过我的身体，通过电笔与零线形成回路。所以显示电压。这个铁架子为什么会有电压呢？这个架子是个 LED 屏，它这种屏会产生很大的感应电，所以说得做接地。这两个屏后面的架子都测的100多伏，这是对地的电压，对地100多伏。这个接个地线就能放掉，接了个接地线以后，电压没了，0伏。再测量零线，看0伏正常了。火线220正常。其实这种电笔有很多人误解，电笔测量的是火线或零线对大地之间的电压。当我们手持这种电笔测量的时候，是火线通过电笔通过你的手与大地形成一个回路。同样，这个电笔也是测的零火线或者是地线或者是带电的物体对大地之间的一个电压。而前面那个铁架子上带电压，铁架子与地是绝缘的，就是与地不通，下边有这个塑料轮，导致的上面的电压对地放不掉。我碰到以后，通过我的人体，通过手，通过电笔和零线之间形成一个电压，同时那个铁架子与大地之间又形成一个电压。大家看，零线是不是带电？不一定，有可能是反过来的电压，是反过来的电压。测出电压并不一定说它就真的带电，这个给大家分享这一点啊，我不知道说的对不对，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多多指点，多多指点。有人，大家吃好喝好，大家喝好吃好。新空压机接上电，外壳就带电100多伏啊！快来看一下这个新空压机。说接上线以后，火线与地线测量电压300多伏，正常电压没有那么高，但是没找到什么原因。它这是一台新空压机，难道新的空压机也漏电吗？测一下地线带多少伏的电，地线外壳带100多伏的电，那这个电是感应电还是漏电呢？140多伏。旁边是不是个地线呢？没接。这根线带120多伏。没接地线，是不是这个电接上地线就放掉了呢？奇怪的是，他们说另一台空压机外壳也带电。看一下这个空压机外壳也带140伏的电。再看一下它电源线。两台空压机，一台一个空开，一路线。这个是新空压机的。这个线两头都没接，带100多伏的电。
这台新空压机还带变频器，没接地线，这个电是不是感应电呢？这个电是空压机自己产生的吗？那就把空压机的电闸拉掉之后测量一下近线三相电，测量单向火线对地的电压220左右，还行。测量下边的粗线端也是带电的，带170伏，所以这就很有意思了，拉掉电闸还有电。这个时候测量空压机外壳还是带电的，137伏。看一下这个电用个电线能不能放掉，对钢结构，这个方管呲呲打火，所以很纳闷，电闸都拉下来了，为什么它还对地还呲呲放电？这样呲呲放电，这个线上是有电流的。电线这头连设备外壳，这一头对钢结构，掐上浅表看一下电流，它是有电流的，0.7安呀，0.7安的电流。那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再测一下其他的设备是不是也带电，接空压机的管还有这个气罐带100多伏，气管的接头金属的部分带100多伏。那里面还有一台设备，过去测一下，测气管，看都是100多伏。这一个不用吗？现在关了。我可以把闸拉下来。这拉个拉闸。拉闸也有电。拉闸还有。拉闸还有，这个感应电从哪来的？这是。那个呢？那个断电。断电。断了。断了就没了，那个漏电导致的。是那个漏电。这个漏电导致的。你把他的电送上。送上就有。送上就有，断了。他漏电。这是漏电的。没想到是这个设备在漏电，近线220伏，送上电就漏电。这里是近线220，一根火线一根零线。测一下设备的近线与设备外壳，看是不是漏电的。从表针摆动上来看是漏电的。看一下它设备内部，这里有个接头，然后压缩机。这里有一个电线的接头，就是进来220的电往别的地方分，这往外分了好几路，把这接头给打开，把线头一个一个拽出来，然后测量这几路对设备外壳，找出漏电的那一路，这一路漏电，表针是摆动的，100到头，看看这根线往后边走了，得要打开后盖看一下，后边有什么呀？后边应该是有风机，它有散热这一块，确实是风机。下边有线头，风机的电容和接头线都烂了，线头都破皮了，线都烧了，这一块打过火，有的都烧断了，电线都破皮了，那就是它的原因。对设备外壳漏电，把这个接头重新做一下，接一下，把电路处理好以后再去测量，这些管道都不带电了，好了，漏电的现象没了。空压机接上地线，现在正常了。这也没想到是这台设备漏电导致的设备外壳都带电。给这几台设备做了一个接地，这个接地体选了这个钢结构，像这种工厂的钢结构都是一个好的接地体，可以连接接地线，设备外壳做接地更安全。那个设备漏电为什么漏保不跳？因为它不是漏保，它是空开，这个空开换成两批的漏保，那样漏电它会及时的跳开，它这个需要换个漏保。好了，感谢您的观看，请多多指点。